嗨，大家好，我是一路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我给大家介绍的是一部穿越题材的动漫《盾之勇者成名录》，相信很多的小伙伴们已经看过了。今天就让我给那些没看过的小伙伴们介绍一下它的大致剧情吧。我们的主角叫岩谷尚文，是一位普普通通的大学生。某一天早上，他被一个奇怪的梦惊醒后，并没有在意，洗漱一下之后，直接就去了图书馆。在他拿一些有关奇幻类书籍的时候，不小心被很多同样类型的书籍砸在了头上。他立刻捡起所有掉下来的书籍，并进行整理，其中发现了一本叫《四圣武器传说》的书。那是一本看似很老旧的书，就连标题都是勉勉强强才能看清楚的书。他觉得好像挺有意思的，开始翻阅起来。在书中描写的四圣武器分别是枪、剑、弓以及盾。疑惑的他心里想着，盾应该是防具，并不是武器。作者不知道什么是防具，什么是武器吗？他一边吐槽，一边继续的翻阅。书中的故事是从世界观开始介绍的，大概概括一下。就是这个世界正面临着被毁灭的大灾难，然后他们就召唤了4位勇者来挽救这个世界。这不就是所有小说里一样的陈腔滥调开场白吗？书中的4位勇者分别是枪、剑、弓以及盾勇者。主角大概扫了一眼里面的内容，各位勇者各自上路，各自磨练自己，然后对抗名为大浪潮的灾难。基本上可以理解为网络游戏的打怪、升级、杀 BOSS。主角在寻找书中女主角未果的情况下，却看到一个满身散发着婊子气息的女性。主角并不认为她就是女主角，便不断的往后翻阅，但是看到的却只是各个勇者的介绍，色色的枪之勇者，大显身手的剑之勇者，无法容忍罪恶的弓之勇者。此时主角觉得每个人都挺帅气的，觉得这80%是近期文学作品中很少见的，4个勇者全是主角的作品，然后就想看看盾之勇者的介绍。怎么全是空白页？主角快速的往后翻，全部都是空白页。就在这时，突然之间，随着一道亮光，主角被召唤到另一个世界了。几个人站在面前，说道：“各位大人，请救救我们的世界。”梅洛马格这个国家召唤了4位来自异世界的勇者，勇者们所持有的武器分别是枪、剑、弓以及盾。我们的主角便是盾之勇者。这个世界就像网络游戏一样，打怪、升级、杀 BOSS。但是这个国家是宗教意义上的国家，他们信仰的是3勇者，也就是枪、剑、弓勇者，并且视我们盾之勇者为恶人。因为梅诺瓦格这个国家歧视亚人优待人类，而亚人的国家崇拜的是盾之勇者，所以认为我们的主角等于恶魔，进行差别对待。由于信仰不同，为此国家便常年与这些国家处于征战之中。其实想想也是，优待亚人与优待人类其实方向不同，当然会开打。国王与其第一公主也会不惜一切代价，让主角蒙上莫须有的罪名，将其身无分文地赶走。面对世界即将毁灭的灾难，谁还管歧视不歧视的问题？另外，梅洛马格是个女性主义国家，女王比国王更有权利。不过，因为国王违背了世界会议上原本定下来的每个国家只能召唤1位勇者的约定，导致事情曝光后，所有矛头都指向了梅洛瓦格这个国家，可谓是战争一触即发。所以，女王必须用自己外交能力周游列国，平息此事。如果没有女王平息此事，周游列国，相信梅洛瓦格已经消失了。因为我们的主角一上场便被王国的第一公主的陷害而失去了一切，身无分文的她背负着一身骂名，独自走上了没有同伴的升级道路。身为盾之勇者，无法使用除了盾牌以外的所有武器，也正是因此，毫无攻击能力的他吃了不少的苦。也是因为被骗过、被背叛过，所以主角不再相信任何人。但是后来有了奴隶商的推荐，选择了绝对不会背叛欺骗自己的奴隶。他几乎用尽了所有的财产，购买了他第一个绝对忠实的奴隶，是一个病殃殃的叫拉夫塔利亚的奴隶。签订主仆关系的同时，主角的盾牌上出现了一个奴隶使的称号，还有一个奴隶成长补正的技能。这个技能就是额外的给拉夫塔利亚增加战斗经验的被动技能。主角训练他的战斗技能，让他替自己去战斗，自己则发挥自己的优势来保护他，互相弥补各自的缺点。经过一段时间的升级，与拉夫塔利亚共同经过了重重磨难与困难，小拉夫塔利亚已经得到了天翻地覆的成长，真真正正成为了主角的战斗力。就在这时，主角第一次迎来了大灾难的浪潮，同时也深刻地体会到了浪潮的可怕与无情。
但是就在浪潮结束之后，我们的主角又一次遭受到了陷害，强迫主角以解除拉夫塔利亚奴隶身份为赌咒，与枪支勇者进行决斗。虽然前半场因为主角活用盾牌而占了上风，但是后半场因为王国第一公主麦因使诈，再加上在场所有的人都包庇第一公主，最后被断定为枪支勇者获胜，然后便解除了拉夫塔利亚的奴隶身份。但是拉夫塔利亚的奴隶身份被解除以后，并没有感谢枪支勇者，反而跑去枪支勇者面前重重地扇了他一耳光，并且表示自己是自愿跟随我们的主角的。但是另一方面，主角幻想着拉夫塔利亚离开自己的画面，身上所积攒的所有的不满与愤怒终于爆发了。他把盾牌撇了出去，但是丝毫没有任何作用，盾牌瞬间又回到了他的手臂上。此时愤怒到极点的主角达成了解锁诅咒系列盾牌的所需所有条件，他进入了忘我的状态，同时他的盾牌上出现了不祥的火焰。他心里不断地回忆着来到这个世界之后所遇到的一切，愤怒不断地加深，更加想毁掉这个世界上的一切。还好有拉夫塔利亚的存在，按住了盾牌上的火焰，安抚着主角，让他回忆起来这个一直保护他们一次又一次的盾牌。随着拉夫塔利亚的安慰，主角的怒火慢慢的熄灭，恢复了意识。事后，拉夫塔利亚为了让主角继续信任自己，便主动要求做回主角的奴隶。主角回到了奴隶商那里，为拉夫塔利亚重新刻上奴隶标志，同时也用经历了第一次浪潮的奖励，在奴隶商那里购买了一个魔物蛋。这个蛋孵化成一只叫做菲洛鸟的小蘑菇鸟，并且一出生后便称主角为其主人。主角就地为其取名叫做菲洛。随着时间的推移以及菲洛的等级提升，菲洛的体型越来越大。随后主角在奴隶商那里对他进行了奴隶认定，成为了主角的第二个奴隶。对菲洛的奴隶认定可是艰难无比，体型巨大的菲洛上窜下跳，最后还是多亏了魔法牢笼才能将其成功的进行奴隶认定。菲洛成为了主角的奴隶之后，同时出现了魔物使的称号以及魔物成长补正技能。随着菲洛的成长，等级不断的提高，突然有一天，菲洛意想不到的人形化一个可爱的小姑娘。因为菲洛人形化与其原本的样子相差巨大，导致现在没有办法穿上普通人的衣服，只能穿上魔法的衣服。所以主角们便为菲洛进行搜集制作衣服的素材。搜集完素材之后，成功的为菲洛制作了一件穿起来像小天使一样的衣服。就在这之后，又经历了因为枪支勇者随便拿走了一个叫奇迹之种的道具，而导致某村庄生化植物肆虐。这个生化植物不仅仅繁殖能力极强，甚至还可以寄生在人的身体上，侵蚀人的身体。成功解救这个村庄之后，又遇到了剑之勇者斩杀巨龙后，并没有妥善处理其尸体，导致某村庄致命瘟疫爆发的事情。就在主角处理巨龙尸体时，巨龙突然之间复活，并且吃掉了菲洛。见到菲洛被吃掉后，主角陷入了愤怒的状态，愤怒之盾也自动的释放出来，让主角实力暴增的同时，诅咒也在一点点的侵蚀着主角的身体。最后又是在拉夫塔利亚的帮助下，回忆起来三个人在一起开心的时候，而恢复了意识，而且还庆幸的见到菲洛被吃掉后并没有死，还在龙的体内吃掉了龙的核心，又蹦了出来。虽然这让主角很开心，但是还是付出了一定的代价，因为主角失去理智，导致拉夫塔利亚为救主角而被诅咒的瘟疫感染，需要使用解除诅咒的最高等级圣水才能治好。成功解决此事之后，菲洛在龙的体内吃掉核心时，留下了一小部分给主角。主角将它放入盾牌吸收，但是因为自身等级的不足，所以只显示出来一个图标。又因为公之勇者协助反叛军除掉一个收取重税的贵族，但是新的贵族接手之后，更加变本加厉地收取税金，理由是重建需要钱，当地居民更是苦不堪言。主角再次施以援手，以盾之勇者身份给其施压，令其善待自己领地平民，禁止收取重税。因为主角一行人四处行善，解决其他三勇者留下来的各种各样的问题，慢慢的民间便称他们为神鸟圣人。经历了这些困难后，又遇到一个看似贵族家的千金，名叫梅尔蒂。他自称与自己的护卫走散，得知主角要返回王都后，便请求与其同行。虽然主角急于为拉夫塔利亚解除诅咒，
后并不太想同行，但是由于拉夫塔利亚和菲洛的请求，还是答应了。经历了快快乐乐的旅行，顺利的抵达到了王都，随后便与梅蒂尔告别分开。主角带着拉夫塔利亚去教会购买解除诅咒的最高等级药水时，所见到的教会却是唯独没有盾之勇者的教会。主角虽然很气愤，但是还是进去购买了药水。这期间还发生了以次充好的事情。今天我们就先介绍到这里，后面的部分我们将会在下一集继续介绍。